当然，我还有一个好朋友，常常跟我介绍贵州的美好。哦，猜到是谁吗？是谁呢？周深。唱首歌，我们也学了几句，来吧。没错。一、二、三。我在贵州等你，等你和我相依。我在遵义等你，唱歌献给你。希望大家把贵州的美好传递过去，好不好？如果你不按键的话，齐哥说他要定了。对我们来说是多了一个选择的一个名额，而且是已经是名牌的选择，就告诉你，这就是任贤齐老师。如果对方的音乐风格比较多变的话，这个是我非常非常想选的一个理由。梅子青，梅子黄，夏林星，微雨过河也翻流成影，手腕儿系一条五彩绳，摘尽琵琶一树金呀，火虫是人间的星星，腰铺山亭松桃花烛影，芭蕉绿海棠红小窗明，浮挂城里偶完毕。任谁也想不到啊，2024 TME 音乐盛典，一个华语乐坛的年度大阅兵，搞到最后却成了周深一个人的独角戏。不仅进获式的独揽年度最佳男歌手、年度最具影响力全能歌手、年度霸榜歌曲、年度十大金曲四项权威大奖，更是在典礼现场压轴连唱五首爆款金曲。周深 Live 神奇表现再次震惊整个音乐圈。这个视频就带你一口气看完2024 TMEA 音乐盛典周深五连唱神仙舞台，能在一个群星云集的典礼上能有此待遇也实属罕见。首先就是小美满，在深深的歌声里树叶都是会笑的，那空灵静谧的声音一出，仿佛有着治愈一切的力量。看小狗在找树叶会笑，风声在呢喃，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，只要一觉醒来装得洒满阳光的温暖，不去想不必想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。然后是少管我，周深的肆意洒脱真的是会传染的，超绝松弛感瞬间拿捏住你。像我可以抓住风中飘散的花，不介意坠入水星或是泥巴，人生在我手拥抱到没出发，别停下。我想我成为阳光，成为飞鸟盛夏，我成为昆虫沙里一片雪花，我不在乎将烦恼都忘掉。嘿，少管我。还有警报，给每一个忘记爱自己的人，爱你的人永远比你想象的更多。怕你心情表情从来不心痛，为何你内心的痛笑得越隆重，千疮百孔暗藏担忧，你却看不见自己快要断流，回应落空希望成风，悄悄无人听。璀璨冒险人再现神机舞台，逆风不退，迎风冒险，一往无前，沿途璀璨。也会去的泪才能淹没了脆弱，你发誓更勇敢，一生与梦相拥，还想要继续吗？要逆风不退呀，让璀璨住进你眼眸，别怕未来的模样辜负曾经的凝望，有多少理想就有多少次穿肠，那沿途的风浪也不过就这样，这一路光景有你在身旁。人是 Live 开口就是五D感，太震撼了，穿透力十足。这不是一首歌，而是一出震撼的音乐剧。忘记我，让恐惧亲吻我，来摧毁我深爱的一切，有人夺不走我的选择，曾直接给我但命运生命如剧烈的烟火，
璀璨熄灭前也将点亮孩童的双眸。2024年才刚刚过半，周深有年榜冠军的新专辑，有从年初热到现在的大热单曲，有场场秒庆的演唱会，有大热综艺常驻，还有联合国献唱的经历 ，Live 无敌，唱词曲制作样样都行，有非常广泛的群众基础，也是深受官媒认可的青年歌手。但我们都知道他不止于此，周深还有更多的成就等待去解锁，他的一切都值得。周深直播欠了一屁股债，我想要那个演唱会的门票，可以吗？演唱会的门票、我觉得可以啊，就是我那个或者是江西南昌也可以、可以啊，就是我到时候看我要计划演唱会的时候、然后有一个安对离江西或者是在南昌或者就离江西附近的一个城市、我们到时候再联系您可以吗？邀请晨晨来看。那如果我们开演唱会，如果也在广州附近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留送票吗？对啊。哎呀，深深真的太好了。我们到时候也可以给送他一张，送两张，还有他妈妈，对，好不好？哇哦，两张。我能有演唱会门票吗？这年假行，好嘞，给您，谢谢你，谢谢，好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虽然不想买票演唱会的票，但是就是可以通过你们的他在影射其他的杨洋刚才开玩笑，知道不会的。我觉得我们也是很特别的缘分嘛，可以在这么多人里面连到线，就是邀请你来看我的演唱会，我们也会接下来给你一张，谢谢你，谢谢，演唱会见，拜拜。我在贵州等你已经是十多年以前创作的歌曲，周深演唱会的演绎的版本更加火爆出圈哈，让我们更多的年轻人，我们的小孩子都去喜欢我们的民族音乐。轮到天都蓝了，轮到云都白了，轮到美丽微风都带着醉意，轮到花都开了，轮到山人间的星星。